迁都？混账！谁提出的迁都？难道要把长安拱手让给草原18部吗？是太子的意思，影响到陛下也是迁都的意思。我看这个太子实在够不上太子。突厥3万铁骑南下，直逼长安，而长安守军不到1万，这引得李渊与一众老臣无比慌张。于是，在太子和裴寂的建议下，李渊决定迁都来避其锋芒。很快，左仆射裴寂便规划好了搬迁仪式。他表示长安人数过多，没办法一次性全部迁移，因此裴寂打算先迁移宫廷，然后是官府，最后才是老百姓。但宰相萧瑀却是很不赞同，若是把百姓留在最后面，万一突厥打进了长安，那长安城内的数十万百姓该怎么办？难道也要送给突厥吗？李建成表示，朝廷自然不会放弃百姓，我们会留下一支强大的军队来保护百姓。如果有这样一支军队，那现在就应该可以保卫长安城。要是现在没有这样的军队，那将来的军队又从何而来呢？萧瑀的一番话直接把李建成给怼得无言以对。就在双方陷入僵持之际，李渊无奈发话了，他表示这个决策是国家的重大损失，但眼下也只能这样。就在李渊准备最终拍板之时，殿外传来一阵骚动声。秦王到！只见李世民一身戎装走入大殿，虽精神抖擞，但也显得很是焦急。接着他跪拜在李渊面前，儿臣拜见陛下，迁都之事万万不可。接着李世民便说出3条不可迁都的理由。第一，若是放弃了长安，就等于是放弃了关中，从此大唐以北的地区就无法抵挡草原18部的侵犯。第二，迁都必然会造成民心和军心不稳，皇家都在南逃，势必会引起大唐北部的混乱，说不定北方会有揭竿起义的百姓。第三，民不信则国不立，迁都等于是弃百姓于不顾，今后要想再重新获取民心，恐怕难如登天。李世民的话句句说尽魏征的心坎，恨不得今宵就跟李世民同席共枕，商讨国家大事。秦王的话，有的朕想到，有的朕并没有想到。李渊也明白迁都的影响非常大，但是突厥的威胁就犹如一把利剑，随时会插入大唐的心脏一般。而如今大唐的兵力不足，如果不迁都，那又能怎么办呢？陛下，当年霍去病年仅18岁就发出“匈奴不灭，何以家为”的豪言。我今为天策将军，上不能为陛下分忧，下不足以保护百姓，我真是无地自容。今天市民当众发誓，天地共鉴，何时草原18部来犯，儿臣领兵抗击，无论敌军多寡，儿臣万死不辞。李世民的这番状语瞬间就打动了李渊，如果有的选择，李渊也绝不会迁都。可听完自己儿子的话后，他心中的血性也随着被点燃。于是李渊当即下令，迁都之事今后不许再议。出征之时，李渊拉着儿子的手一路相送到城门。临别之际，李渊还不忘给李世民画大饼。二郎啊，每当遇到强敌，都是二郎你挺身而出，真是不会忘记的。李世民表示，为国家做这些事情都是自己的分内之事。说完，李世民便不再逗留，翻身上马。公元624年8月，突厥的颉利可汗和突利可汗与李世民所率的唐军相遇，然而正好赶上了连天的大雨，这让双方只能暂时休战。而且点背的唐军是驻扎在低处，马蹄子长时间泡在水里，再加上粮草运输被阻断，军需器械受潮，一时间唐军的战斗力大大削弱。而反观运气好的突厥大军却是驻扎在高地，所以根本没有这样的困扰。我们等他受不了了，冲他一下，他就垮了。那如果他们撤了呢？那就更好了，我们直接杀到长安。到那个时候，女人、丝绸、金钱啊！而另一边的李世民也深知不能再这么拖下去了，如果雨一停，那就什么都晚了，必须扭转这被动的局面。于是李世民决定铤而走险，仅仅率领100骑兵跑到突厥人的军营前与其谈判。虽然只有100人，但是一上来李世民就气势十足地质问颉利大可汗：你们跑到滨州来是几个意思？7年前你我立下盟约，你借我2000骑兵助我晋阳起兵，事成之后每年我供你丝绸和黄金，这么多年来我们大唐可曾有过违约？应该没有吧？那你来滨州干什么？抢掠我们的百姓？我听说你们有人叛变，所以我来看看。你们没有叛变的人吗？你来这么多人看，难道你没见过叛变的人吗？随后李世民提出要和颉利单打独斗，倘若你不同意执意要发兵的话，那我李世民就用身后的100骑兵来对抗颉利的全体兵马。我不和你单打独斗，突利，你愿意吗？突利小可汗都懵逼了，你们聊得好好的，怎么就扯上我来了？你让我去跟天策上将单挑，简直是无异于让奔波霸去除掉齐天大圣孙悟空一样的不讲道理。
而李世民可不管你那么多，他顺势将矛头转向了秃利小可汗。徒弟，你给我来！在李世民的强大气场下，秃利老老实实的跟着李世民走到一边去。而李世民之所以单独叫上秃利，就是为了让竭力对秃利心生猜疑。果不其然，竭力看到两人并肩策马，有说有笑，这让他顿时就坐不住了，生怕两人会背着他密谋什么，于是吹了一个口哨，让侄子秃利回来。哦，来了。他都跟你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。你知道我跟他关系一直不错，他是个很讲信用的人。然而这话却让竭力的猜疑更加严重，他哪里敢相信侄子的话？再说他这个大可汗的位置可是从侄子手上抢过来的。我明白了，他根本就不是100个人，他骗我和他单打独斗，然后你们两人趁机联手将我绞杀，你就能重新夺回大可汗之位。你必须给我说清楚，你们到底说了些什么？眼看秃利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竭力大可汗更加相信自己的判断，于是自我攻略的他当即下令撤退。这伪天亲，回草原去！哼，咱们撤吧！都别动，动了，他们就怀疑了。就这样，李世民仅带了100人，利用反间计迫使协力大可汗不战而退，有惊无险地化解了此次危机。然而李世民凯旋归来没几日，这边的李元吉终于要对他的2个哥哥动手了，因为他已经等不及想当皇帝了，于是专门从洛阳买来一份绝命毒药。你要下毒？对，我要宴请太子，还有秦王，我们兄弟情深一场，我要下毒，因为我在这个世上已经等得不耐烦了。